我是 Livia， 然后这个是 Helly。嗨，对。那会想要创这个 Scopus 伦敦好朋友的原因，一个创新的思维去创。当然，我们会希望可以有一些不同的，怎么讲，在一样的产业可以有新的火花。那其实我们公司的服务一开始的话，只有一种。那我们是经过大概一年多，我们就是不断的尝试说这要怎么去改善它，然后客人后来会问什么问题，我们要怎么样的去增加更多品项，让客人自由的选择。那我们其实准备了大概一年多左右吧，一年多左右才完成了我们现在主要的三项服务。那我就会依着你的需求、你的兴趣，那再以当地人的角度告诉你说，哎，如果我是这样的团队的话，我该去哪里可以找到我最喜欢的东西。很多客人安排的点其实位置是完全不顺的，他有可能早上放了一个很东边的，下午放了一个很西边，或是他找了两个城市，他觉得两个城市非常的近，但实际上发现车程可能需要三个小时。我们可以帮客人安排到说不会浪费到他旅游的时间，然后他该去的地方都有去。那我们后来呢，又发现很多人喜欢去参加一些有特色主题的活动，所以我们就开始慢慢的摸索说，哎，大家喜欢怎么样的主题呢？那我们后来有发展说，比如说，东伦敦的街头艺术，还有哈利波特，常常遇到说这种亲朋好友，他们除了需要规划以外，他们有时候英文也会觉得比较没有自信，会需要一个在地的朋友去带他买东西啊，然后可能搭交通工具，或者是他希望带个在地的朋友能够推荐他一些比较在地人会去的景点。我觉得我们最大的不一样应该算是我们很弹性吧，以当地人的身份来跟你介绍说，哎，我喜欢这个主题的话，我这个当地人会玩什么，我会吃什么，那让每个人可以去到自己喜欢的地点，然后看自己喜欢的东西，那自己有喜欢的体验，深度的去了解这个地方的文化或是历史。每次听到客人说一句话，我都蛮开心的。他就是说，有些客人会跟你讲，我第一次来伦敦，但就是因为有你们在这边，我就这一次非常的开心，然后我对英国留下非常好的印象。关于我们未来的计划的话呢，我们是希望第一个就是有各种不同语言的版本，那我们也会希望说未来能够提供，比如说韩文、日文或是泰文这种东南亚其他语言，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服务。还有另外一点是，我们也希望能够创造出一个小小的，有点像 community 的概念，因为我们现在与很多当地的 freelancer 合作，那未来是希望说能有更多的在地的华人或在地其他这种语言的使用者，提供我们各种不同的 experience。 所有的创业都很困难，没有简单的创业，那不管是在台湾创业也好，在英国创业也好，其实都不容易。我要老实的说，我觉得台湾人没有优势，因为其实台湾并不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社会，我必须坦白这样说，就是因为像台湾它其实受到很多不同的国家、不同的文化的影响，像其实我觉得台湾对像比如说美式文化很了解，那对比如说其他的日韩之类的也有一定的了解，所以我觉得就是台湾会在我们还在台湾的时候就已经吸取到很多不同的资讯。我在英国也遇到了很多来自这些国家的人，那我有点像把以前所得到的资讯做了整合。以对外国人来讲困难的地方就是签证。我们的创业签证类别是 Tier 1 Graduate Entrepreneur， 就是毕业生创业签证，就是说我们的赞助者是学校。那学校其实这是一件很好的事情，然后也是一个很有挑战性的，因为你在决定创业的时候，你必须要提供非常多的资料，让学校可以认可你的这个计划是行得通的。之前做了很多的 research， 全都研究，然后很多准备，我很多不同的，比如说书审啊、面试啊，所以对，就这个关卡算是还蛮高的。